好，那么大陆的学者是说了，因为金门上次老公不是渔船呢被我们撞到，然后死了两个人嘛，哦，这个事情在发酵，还继续在发酵，而且两个人我们还扣在这个地方，哦，人家家属说是把遗体还给我们，我说不行，我们本来说要把它烧了，那现在没烧，也摆那个地方，哦，所以这很奇怪，为什么不还给人家呢？所以这是在发酵，然后呢，再像赖清德520发言，所以两岸更紧张，哦，那美国说注意到渔船被扣了，鼓励双方和平解决这个事情啊，我觉得一定会和平解决了，只是怎么解决而已，罚多少钱啊？福建都说我渔船闯入大陆的休渔水域啊，那我们本来想救了，但是没办法，我们两三个船加七个船啊，那你再弄了，把你的船都被人家弄过去了哦，所以呢，只好回来了，撤退啊。那民进党委员呢，哈，是骂啊。杨耀说：“你们政府都没有宣导啊，渔民都不知道啊，而且他因为他澎湖选出来的嘛。”行政院说：“我们五月就宣导了，说人家的这个休渔季啊，不要跑人家那边去啊。哦，那渔民不听啊，到底要怎样呢？”来，江龙，杨耀如果是澎湖选出来，真让我意外。他对澎湖渔民的生活跟讯息显然是不了解。五月一号，澎湖当地的媒体、金门当地的媒体都有报道，就算不报道。渔民也知道，今年是2024年，1995年呢，中国大陆呢开始保护海洋资源，它的范围越来越大，时间呢越来越长，基本上面现在只要太平岛以北的水域，太平岛大概在北纬10度左右，它画在北纬12度以北，包括南海，然后呢台湾海峡、东海、黄海，通通都在里面。我觉得台湾，第一个，台湾的渔民啊，今天如果在台海周围水域还能够捕得到鱼，你真的要感谢大陆。不管你心里面是怎么想的，民进党是怎么给你洗脑的，渔民总是呢见过一些世面。30年前，当我在跑渔业新闻的时候，台湾海峡已经是捞不到东西，但这30年的时间。因为护渔的成功，才会今天大家呢还会有海洋娱乐的休闲活动。你到澎湖吃海胆，钓小管，吃小管，那个很普遍。它为什么在最热的天气的时候护渔？护渔并不是只禁止其他的渔船到它的管辖水域里面来，它有12万条的渔船，通通都一样。12万条渔船，他对他自己的渔船如果说比较松，对台湾或其他的渔船很严格，那你可以骂他。很抱歉，他对他自己的渔船的管理基本上面呢比对于台湾的渔船更严格。我觉得台湾不管是渔船也好，或者政府或者渔政单位也好，真的是得了便宜还卖乖。在过去如果没有抓你，是因为考量到两岸的情况，不想每件事，因为两岸任何的事情诈骗案，台湾也觉得送到大陆是不对的，诈骗案你要送回来。今天呢，台湾的水果有病虫害出口到大陆，他暂时把你禁了，你也叫说没关系，我们出口到别的地方，我们有自由凤梨。那这种的渔船的事情呢也是一样，基本上面大家看到这些的渔船在捕鱼，你会冲到那个地方，你看大金满88号，你有没有看到它的航迹图？大金满一出港了之后，想都没有想，直直的一条线呢就杀过去了。你看看过去呢，曾经呢被查扣的17条，就大陆拦临检之后呢，曾经呢查的这17条船里面，其中有2条是被查2次，你就知道其实习惯到那地方去作业的，就到那个地方呢去作业。小管这种东西，其实因为它很容易长，就是一年左右就可以长得非常大，大概就变成是就已经变中卷了。就一小时的小管，一年呢大概就变中卷，大概一年都就很贵，大概三十公分呐、啊，它大概就可以长到三十公分左右。所以呢，小卷这种东西，其实在那个地方，只要你富裕的好，其实基本上面不会太是问题。可是你看台湾的渔民，可恶的不只是你到那个地方捕，而你的网目是不合格的。你的网目不止呢，你捞小管可能很方便，可是你知道这个季节里面，同时也是台湾海峡的那附近的青鱼啦、蛏鱼啊，这些的鱼类，它正在富裕、正在变得肥美的关键的是时刻，所以它对它自己的渔民的限制非常非常多。台湾的渔民，我们会觉得台湾人很善良，台湾人很棒，不，台湾渔民在过去恶名昭彰，
我跑渔业新闻很久，台湾有多少渔船过去，甚至广大新号菲律宾当然做得很过分，可是过去渔民被菲律宾扣的，被印尼扣的更多，被日本扣的，你有讲话吗？请问你当日本扣我们的渔船的时候呢，联合号被追成那个样子的时候，甚至于沉掉的时候，台湾是怎么讲的？今天不要牵涉到大陆的时候呢，用政治上纲上理这种的事情，其实最简单，既然你都已经讲了两岸呢是互不隶属，你跑过去了之后呢，就让船东自己去处理就好了。这种事情如果你认为你越界了，你过去了之后呢，你做了呢，当地法律不许，他的渔业法是很严格的，你把他的渔业法看一看，他的渔业法如果严格执法，他自己的渔民都很怕。你想想看，这样的一个体量的国家，他十几万条的渔船，每年有三个月的时间乖乖在港口里面，这种的管理台湾办得到吗？但是因为他办到了，结果他自己的渔船不能出来，就我们的渔船去捞，你认为他看得过去吗？这么小的网目，那是竭泽而渔啊。最后其实关键只有一个，台湾的说啊，因为你越界了，我觉得这句话那真的是唾面自干自欺欺人，没有界。他今天抓你不是因为你越界，是你违法捕捞。今天呢，他的海警在执法的时候不是界的观念，台湾海峡都他管的。所以今天你不要以为说，因为我进了十二海里，所以被抓了，我以后在十二海里外面就没有事，不会啊。十二海里外面，如果你符合他的所谓的服禁禁渔的规定的时候，我认为他照样抓。下次如果在十二海里之外逮你的时候，你就知道他到底要表达什么。至于我们的政府，我们的政治人物说啊，这个是呢金门渔船事件的延续如何如何，我认为那一点关系都没有。福记护渔的时候他就是这样子做，以后渔民啊眼睛睁亮一点，同时对于你今天还有渔捕，想想看大陆怎么做。不，如果我在想说，大陆既然你会护渔，我们应该做啊，本来就是我们护渔会很差，我们有，我们过去其实也有，我们也扣了不少。哎，我记得每年大概有扣十几艘，不是，我说我们的渔也应该几有三十个，我们的渔船也不出去捕啊。哦，我们倒好，哦，你说我们没有，我们有些地方有，我记得我们只有时间点跟中国大陆时间未必是一致的，但不在同一个海域。我觉得最好一致比较好嘛，嗯，对不对？那叫协商啊，不，那叫协商。对，一个是领域要协商，一个是时间要协商。然后我们看一下相关新闻。澎湖渔民拍下，三号晚间又出现中国大陆海警船逼近跟随，吓得渔民急忙返港回家，导致渔获量几乎挂零。大陆的金牌啊，不要让船到大陆的拖网啊，这叫金牌啊。渔民拍摄位置大约在金门外海东经118.45北纬23.10。渔民抱怨指出，中国大陆6月27号起展开禁渔期，但是仍有陆船出海，甚至越界捕鱼。目前澎湖渔船被扣在泉州，将移送实施侦办，被控涉嫌违反中国大陆刑法非法捕捞水产品罪，在禁渔期使用禁用的工具捕捞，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或罚款人民币50,000元。约合台币22.5万。这起事件也引起美国白宫跟国务院关注。So on the fish boat, we're obviously closely monitoring the incident. So we're going to continue to do that. We encourage both sides to maintain open lines of communication so they can get to a resolution here. 大陆国台办发稿称，查扣台湾渔船是大陆海警正常执法。三号晚间，海基会表示已致函中国大陆海协会，请陆方公开说明始末，登检带回原因，并尽速释放人船。政策方向上是建议渔民要避开陆方的这个福记休渔的陆方的水域，而这是有通函给各相关渔会。中国大陆在发布海警三号令之后，声势状况变多，动作变大，海巡署也会加强巡逻。你讲。哎，其实我们这个渔船啊，过去其实是2015年、2016年曾经被这个欧盟有给予这个黄牌的这个警告，说有一些违反国际的相关的一些渔业协定的一些作为，所以因此后来也逐年开始改善。那至于说这艘渔船哦，这个我觉得两个因素啊，当然其中一个因素就是确实中国是有公布这个休渔的这个时间点跟区域。那后来其实我也问过这个正好跑渔业署的记者，他跟我说，其实确实当时记者都写过，他自己就有写，所以这个公布这件事情是事实哈。
那再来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它确实也是靠中国的太近了，因为当然中国有一个所谓的海基线，这海基线是属于它的主权领域内，但另外就是海里12海里之内那个所谓的领海，那现在当然是因为是在正好领海跟海基线中间的一个区，所以有一些也说不清楚说到底那个被捕的状况是在领海还是在背海多了里面。但重点是说无论是内海或者是领海理论上都是可以执法的。那当然就是说有一些规定说你在这个领海你如果船舰 是自由通行这是可以的，但如果你在捕鱼它其实是不适用这项规定。那所以这个第一个就是说我们本身就是理亏嘛，因为这艘渔船就它的作业范围可能就是违背了相关的规定。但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当然它下面扣留的时候大家的期待就是标以政治的角度跟思维去处理这个案子嘛，因为过去其实我们总共2003年至今16艘渔船曾经被查扣过，那过去都是48小时内缴了罚金之后就放人，这是过去的一个常态。那所以如果按照过去常态的话，理论上我们也是现在已经接近48小时了，这个付了罚金可以放人，这是最理想的状况。那最不理想的状况就是这些人被作为政治谈判的工具或是政治谈判的筹码，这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包括这个中国俄罗斯等等也都曾经就是把相关的一些像中国曾经对两个加拿大人扣留说，他们说这个你不释放这个华为的孟晚舟的话我们就继续把它扣留下去，这都是有可能发生的事情，但是这都是我们不乐见的状况。所以我觉得政府在这个角在这个这此时此刻要非常谨慎的处理这个案子，要小心避免这件事情被政治化。就两岸呢，你抓我，我抓你，其实很普通啊。为什么这次搞得轩然大波？你看今天说明就是头版头条在登啊，晚会。所以我想刚刚前面有提，大家都讲到了，就是说如果这个本身在这段时间它就是一个休渔期，那它本来到底有没有违法？其实像我们自己在宜兰地区，我们有看到其实有时候有一些国际的规范，刚刚以翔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就已经被警示了，所以我觉得大家有相关规定的时候，撇开政治不谈，确实我觉得应该要回来看，就是说我们到现在都很讲永续嘛，要维持这个海洋的一个生态。刚刚湘龙其实解释的非常的清楚，他在整个的这个海洋生态里面就 SDGs 其实还是蛮重视这个部分的。但是我们老渔民呢，可能有原来的一些捕鱼的一个习惯呐，但是。如果说我们大家都遵照规定的话，大家就不会有今天这样的事件，过去也可能都真的有发生。可是呢，就是因为最近的这个政治的这个升温，两岸就是比较冷啊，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事件上面，我觉得难免大家会进入去讨论，就是说那能不能像过去那样子去处理就好，还是就是说因为最近实在太冰了，光对话的通道渠道都没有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就没有办法就事论事。我觉得就是这样了，就是说本来你抓我个船我抓一个船，过去很普通嘛，怎么会到吗？所有报纸的头版头条，媒体的头版头，就算大家在看，这就是会不会是一个开始啊？会不会又开始两边就彼此啊？你搞我，我搞你啊？你抓我，我抓你；罚我，我罚你啊？会不会是一个开始？因为两岸关系不好，所以这个变成一个指标案件，就是